打开后，搭机体验的影片开始前，先来介绍一下国泰航空的自选升等，也就是用竞标的方式帮自己从经济舱升等到商务舱。怎么操作呢？首先从国泰航空官网的管理行程点进去自己的航班资料，选择想要升等的航班，再从画面中圈起来的地方点进去。这里就可以看到一个可以左右移动的拉霸，从左到右移动就可以选择自己想要出价的金额，越往右拉，出价金额越高，得标几率当然也越高。我的这个航班最低标是7460元，我决定用最低标试试看。确认出价金额后，就要输入信用卡资料，如果得标就会直接从信用卡扣掉你的出价金额，这样就完成出价了。等到出发前2天，你就可以知道是得标还是流标了。不论得标还是流标，都会收到 email 通知，而我收到了得标通知。想再确认一下是不是真的升等到商务舱，我马上到官网来查看看，一样点选有出价升等的航班。果然我的舱等已经变成商务舱了，下方也很清楚标示了自选升级跟成功的字样，然后就有了这部搭机体验影片分享给大家，请继续看下去。大家好，阿三我要出国了。那我刚刚有分享，就是在国泰航空的网站上做了自选升等。那很幸运的，算幸运吗？我那个也花了7000多块，从经济舱升等到商务舱，贵不贵呢？其实见仁见智啦。我个人是觉得有点贵，但是我还是给它开了起啊。升等到商务舱呢，当然除了优先行李之外，也会给你贵宾室的邀请卡。所以我们马上就要来国泰航空的贵宾室看看。我们进来贵宾室了，看起来人没有很多，还蛮好的。这里有个简易的休息区，那有简单的轻食饮料。空间很大比我想象中的大好多它其实有分区块啦，有悠然吧，我们现在要过去的是悠然吧，刚刚经过的就是风味坊，风味坊应该就是主要在吃东西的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它有什么点心可以吃。刚刚又发生意外，我刚刚讲的全部没录到，我的开关键我以为按了，但是又没按到。好了，反正就是这个贵宾室让我有点出乎意料的大，然后感觉相当的舒服。那另外，它现在这里提供的热食，它在11点以前是会提供一些简单的热食，像我点了我已经吃完的馄饨面。馄饨面呢，它其实虽然看起来这碗很小，但是它其实面的分量很足，然后它的馄饨也是非常饱满很大颗。馄饨里面呢，它有鲜肉，也有鲜虾2种。担担面呢，它是比较像是麻酱面，它的麻酱的味道非常的浓郁，非常的好吃。就剩最后一口了，刚刚真的是讲了一堆都白讲的。11点过后会提供港点，那现在已经超过11点了，我等一下看看它有没有港点可以取用。它11点过后呢，就开始提供港点了。那提供的港点有4种，一个是芋头包，然后一个是有点像小笼包、马来糕、牛肉丸，就提供这4种。那除了这些之外呢，它还有提供了2种饭，一个是卤肉饭，一个是切鸡饭。切鸡饭有点像，我在猜啦，应该是有点像是葱鸡还是白斩鸡之类的吧。但那个我就 pass 了，把这些吃完就了不起了。好，我刚刚吃完东西，现在换到另外一区来喝饮料休息一下。
那我刚刚点了2杯无酒精饮料，一杯是 Cathay Delight， 整杯绿绿的，就是国泰航空的企业色的感觉。然后它是里面是含有奇异果汁，然后有凉凉的薄荷味道，还不错喝哦。那另外还有一杯是 Orange Dream， 它就是柳橙汁啦，但是里面应该还有加了一些其他东西。这有个东西很值得分享一下，就是它的充电插座，它就是隐藏在这个桌子里面。噔噔噔噔，你们看到它的插座就隐藏在这里面，不会整个赤裸裸的在外面，其实也不好看。那因为这里人真的是太少了，太安静了，所以我讲话不能太大声。好啦，那我就休息一下，待会就是准备去登机喽。大家好，我已经登机了。在登机之前呢，我有查了一下这架飞机的机龄，它居然有20年了。这架飞机的机型是777-300，它的商务舱座位配置是232。但是很意外的，我觉得它的设备并没有想象中的这么老旧，不知道是不是有改装过的关系。那我们就马上来介绍一下座椅设备。但我觉得它的座椅的高度有点低哦，你看它的座椅的高度其实相当的低，隐蔽性比较不够。好，这是个人娱乐系统，那直接配了一瓶水，然后我点了一杯香槟。那这有菜单，等一下再来看看菜单有哪些好吃的。然后他登机后呢，会给一瓶饮料，那我就点了一杯香槟。那另外呢，当然也会给你一个擦手毛巾。这个椅具还蛮宽的哦，还蛮舒服的，就是完全不会顶到。但我觉得这一款座椅应该是不能平躺吧，我们等飞上天空之后再来试试看。那这里有座椅调整钮，有起降模式，还有脚靠的前后调整，然后椅背的前后调整。那这里还有一个置物空间，那我已经放满了。机上杂志、安全须知卡，还有耳机插孔在这。那充电插座在这。充电插座在这，而且它有 Type C 哦。所以我深深觉得这架飞机应该是有改装过的。餐桌在这里，拉出来就可以了。桌板的面积也还算蛮大的。另外呢，萤幕控制器是藏在这里。这个萤幕控制器。不过这个控制器就是也是算是比较老旧的款式啦。好，座椅设备就大概介绍到这里。因为我发现飞机上的收音很不好啊，所以我都要这样拿着麦克风，可能会比较好一点。好了，那我们来看看这次机上提供了什么样的商务舱餐点。它提供了有前菜，还有3种主菜的选择，有牛肉、鱼肉跟鸡肉。那甜点有哈根达斯。它酒类饮品的选择也还蛮多的，有红白酒啊，一些调酒，那还有软性饮料都有。那我刚刚请空服员推荐说，调酒哪一款比较不会那么强烈，那也比较好喝。那他是说调酒的浓烈呢，是只有按照它的这个顺序的，前面是越淡，那后面就越浓。那但是因为我对这些也没什么概念啦，所以我就随便点了一个Manhattan，反正就是比较熟悉的名称，就这样，那我们就期待它的空中响宴。
们来试试看它的椅背可以倾斜到什么程度。好像就这样子而已。然后脚靠也可以往上升。躺起来呢，脚就是大概是这样子，脚靠最高的高度就是到这样，因为再高的话会 K 到脚也不行，所以它就只有到这样，就这样而已，这已经是极限了。好啦，就是一个休息模式，它没有办法到全平躺的睡觉模式，然后也是 OK 啦。其实躺起来也是还蛮舒服的。虽然它没有办法到完全全平躺，但是其实这样子的角度躺起来也是还蛮舒服的。以短长航线来讲的话，这样就很足够了啦。再来，我们来试试看它的视听娱乐系统。它其实触控的反应有点慢，触控反应不是那么好用。那我们来改用它的娱乐控制器好了。看来还是用娱乐控制器会好用多了，不然的话，光萤幕触控的话就被点的老半天。不过它这个设备看起来这么新，怎么会它的萤幕触控会这么反应会这么的弱？然后你看它的 OK 键也整个掉漆，这已经被按到反应有点迟钝了，可能大家都按得非常的用力。那另外呢，这架飞机上看起来是没有 WiFi 可以使用，所以就只能看影片了。我刚以为它飞机上没有网路然后想说闲着也是闲着，就开一下 WiFi 看看。结果它是有网路的哦。你看网路已经画面出现了，还蛮意外的这架20年的飞机居然有 WiFi。表示国泰航空它真的在设备上有大大的升级，然后它是针对钻石卡会员、头等跟商务舱乘客是可以免费使用网路的。那我就来测试看看它的连线速度。它要先输入姓氏跟座位号码。好，我输入完姓氏跟座位号码了，现在在连线当中。已经连上网了，好意外啊！居然有网络可以用。我来随便开一个网页看看，看它打开的速度多快。我们就看 Google 新闻最快了。来，我已经打开 Google 的画面，然后随便点一则新闻。好，大概2-3秒过后呢，文字就出来了。画面也出来了，还蛮快的哦，赞哦！真是个意外的小小惊喜。这杯呢，就是我刚刚点的调酒曼哈顿，不知道味道怎样，来喝看看。酒味蛮浓的，喝得出来有加 whisky。那我今天点的这是日式套餐，那是牛夹，配菜呢有这个荞麦面、熏鲑鱼，那还有一个面包。那荞麦面有附这个酱汁，煎鱼酱汁，这上面有写。要边吃边拿麦克风，真的还蛮困难的。这个荞麦面呢，它还有附蟹肉棒，但我觉得这应该是假蟹肉。我真觉得这个凉的荞麦面很适合当前菜，它吃下去会很清爽又开胃。再来是这个熏鲑鱼，它熏鲑鱼里面呢有很多的藜麦，相当的健康。
刚刚看的那个就是满满的藜麦，就我个人还蛮喜欢吃藜麦的。这两个前菜都是比较清爽，然后比较开胃的，味道也相当的不错。我今天选的这个面包呢，它是黑橄榄的，很有意式的风味。黑橄榄面包，然后很明显它上面都是黑黑的，都是黑橄榄。我现在来试这个主餐，这是牛夹，味道刚刚好，就是不会太咸或太重，因为你也知道有时候机上餐它的口味就会非常的重。肉质的软硬度也刚刚好，然后它有带筋，但是筋的部分不至于说会咬不烂。今天这整个套餐吃起来，目前都还没有找到什么不合胃口的地方，觉得还不错。从前菜啊到主餐，还有面包，都相当的不错。好，现在进行到甜点水果了。那水果呢，其实有特别的配色过，就4个颜色，有西瓜、香瓜、凤梨跟白色火龙果。甜点的话是哈根达斯的冰淇淋。那冰淇淋的话，其实就有2种口味可以选择，有巧克力，还有这个看起来像是 Oreo 的，就是里面有含巧克力脆片的那一种。那我刚刚在空服员送餐的有时候有特别问一下，就是说，我们这架飞机的座椅设备是不是有翻新过？那他说确实是有，这架飞机其实是很老旧的，那整个座椅设备都是有重新的改装过，所以难怪看起来会这么的新，岁月的痕迹不是那么的严重。所以我觉得运气也不错啦。虽然一开始会觉得我靠，这个飞机20年了，但是实际上它的座椅设备并没有想象中的这么的糟。在成田机场国泰航空的贵宾室呢，它是可以用这个快速通关的。那使用这快速通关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到贵宾室。嗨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国泰航空贵宾室的 shower room， 它的淋浴间里面。刚刚因为外面的收音不是很好，所以我就大概用画面让大家看一下贵宾室的整体环境跟餐食。那吃的东西其实并不多，但是都有简单的热食，还有一些酒水饮料，所以其实是还不错啦。然后环境也是还蛮清幽的，人也不多，感觉蛮能充分获得休息的。然后它的淋浴间呢，其实非常的干净，整个空间规划起来看起来是蛮舒服的。
那因为我的时间还蛮多的，现在是下午的1点半，但我要到大概3点半才登记，所以我还有2个小时的时间，所以我就决定来这边冲个澡。因为早上去成田机场附近的一个新盛山，距离成田机场大概车程20分钟。那里有一间寺庙，还有一个表参道，蛮多商店可以逛的。整个下来也是满身汗，所以我就决定来这边冲个凉。